这里就是每一个中国人都应该永远铭记的地方——北京卢沟桥。来北京，很多地方你都可以不去，但是卢沟桥，请一定要记得带上你的孩子来看一看，因为这里是日本侵略者发动全面侵华战争的地方，是每一个中国人都不能够遗忘的7.7卢沟桥事变的发生地。如果你是一名中国人，请跟着我一起去看一看卢沟桥事变究竟发生了什么。走吧。1937年7月7日夜里，日军在北平西南的卢沟桥附近演习时，借口一名日本士兵突然失踪，要求进入我军守卫的宛平县城进行搜查，遭到中国守军第29军的严词拒绝。日军随后开始向中国守军开枪射击，又炮轰宛平城。中国守军第29军奋起反抗，保家卫国。这就是震惊中外的7.7事变，又称卢沟桥事变。卢沟桥事变是日本帝国主义全面侵华战争的开始，也是中华民族进行全面抗战的起点。7.7事变爆发前夕，北平的东南北三面已经完全被日军控制，而卢沟桥就成了北平对外的唯一通道。为了占领卢沟桥这个战略要地，截断北平与南方各地的来往，日军不但在卢沟桥附近进行挑衅性军事演习。1937年7月7日下午，荷枪实弹的日本军大规模开始靠近卢沟桥的中国守军驻地附近。晚上7点30分，日军开始演习。22点40分，日军又声称演习地带传来枪声，并有一名日本士兵志村菊次郎失踪了，强行要求进入中国守军驻地宛平城进行搜查。中国第29军第37师110旅219团严词拒绝，不让日军靠近一步。日军在这个时候一面部署战斗，一面借口枪声和士兵失踪，假意与中国方面进行交涉。凌晨12点左右，稽查当局接到日本驻北平特务机关松井太久郎的电话。松井称，日军昨天在卢沟桥附近演习的时候，突闻枪声，当即收队点名，发现缺少一名日本士兵，怀疑放枪者就是中国驻卢沟桥的部队，要求立即入城搜查。若中方不允许，日军将以武力强行进城搜查。同时，稽查当局接到卢沟桥中国守军的报告，说日军已对宛平城形成了一个包围进攻的态势。我方当时为了防止事态扩大，与日方商议，双方同意共同派人前往卢沟桥调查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日军突然发动炮击，卢沟桥战争彻底打响。中国第29军司令部立即命令前线官兵，无论如何一定要保住卢沟桥和宛平城。卢沟桥就是你们的坟墓，应与桥共存亡，不得后退。接到命令后，守卫卢沟桥和宛平城的第219团第3营，在团长吉兴文和营长金正中的指挥下，奋起抗战。日军挑起7.7事变后，在全国也引起了强烈的反应。7.7事变的第2天，我们通电全国，呼吁全国上下的同胞：平津危急，华北危急，中华民族危急。只有全民族实行抗战，才是我们的出路，并且提出了不让日本帝国主义占领中国寸土，为保卫国土流出最后一滴血的响亮口号。宁愿做战死鬼，也不能够做亡国奴。为了支援在卢沟桥战斗中英勇抗敌的29军，全国各界报以热烈声援，各地民众纷纷组织团体送来慰问信、慰劳品。平津学生组织战地服务团到前线救援伤员，运送弹药。卢沟桥地区的居民冒着生命危险为部队送水、送饭、搬运物资。就连铁路工人都迅速赶来，在城墙上做好防空洞，挖好枪眼，协助军队固守宛平城。全国上下众志成城，地不分南北，人不分老幼。日军的进攻遭到了中国人民顽强的抵抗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日军见占领卢沟桥的企图实现不了，便玩弄起献地谈判的阴谋。一方面想借着谈判压制我们就范，另一方面想借谈判之名争取调兵遣将的时间。
到了1937年7月25日，陆续集结到平津的日军已经达到了6万人以上。为了进一步发动侵华战争，寻找新的借口，日军又在7月25日、26日蓄意制造了廊坊事件和广安门事件。1937年7月28日上午，日军按预定计划向北平发动了总攻。中国第29军将士在各自驻地奋起反抗，谱写了一首保家卫国、寸土不让的战歌。宁死不屈的中华儿女用一腔热血来告诉世界：中国不会亡，中国人还在战斗。他们用不屈的意志唤醒了沉睡麻木的中国人，团结起来，共同抗日。他叫佟麟阁，是第29军副军长，为了保家卫国英勇牺牲。他叫赵登禹，是第132师师长，为了万千中国人民壮烈殉国。当然还有万万千千的年轻的生命，就像这卢沟桥数不清的狮子一样，为了守住这万世华夏，为了守住每一寸的中国土地，在卢沟桥事变中献出了自己宝贵的生命。如今的中国已经不再是往日的中国，而如今的卢沟桥已经迎来了它最终的平静。硝烟虽然已经散去，但是我们不能够忘记一寸山河一寸血，不能够忘记那些付出了巨大牺牲的中国英雄们，是那些英雄的先辈们在守卫着卢沟桥，在守卫着我们共同的家园。铭记历史，吾辈自强。关注我，下期视频带你走进北京颐和园。